欢迎各位来到我们的四驱茶车生产基地吧，这里是自研发、生产、检测、销售专业生产工程技术指导中心。我们专注四驱越野茶车多元，拥有标准化的生产线、严格品质控制体系与成熟的制造工艺，主要生产全地形四驱茶车，覆盖多吨位、多配置，动力强劲，通过性强，稳定可靠。从零部件加工到整车的装配，每一台设备都经过严格测试，只为给全球客户提供高效、省心的四驱版本。现在我们所在的就是我们的四驱学院茶车的独立生产车间，这条专业生产线年产能超过2000台，从车架焊接、整车装配到出厂检测，全部在这里完成。每一台四驱叉车都经过标准化生产，有严格质检，动力强，性能稳。规模化生产加严格的品控，让我们既能保证产量稳定，又能做到品质可靠。在中国，我们是四驱全地形叉车的第一品牌，拥有更多的忠实的、可靠的用户。这些就是我们已经生产装备完成的半成品区域，每一台四驱叉车都在这里一步步成型，车架底盘和零部件都已经装配到位，接下来还要进行严格的测试，非常检验。大家可别以为量产就是有着千篇一律，恰恰相反，这里的每一台叉车都是专属定制的。我们虽然年产能超过2000台，但每一位客户的需求不一样，有的燃烧破叉需装卸集装箱，有的要换上后机需抓木头，还有针对极寒或高温环境做了特殊的配置。我们公司是拥有 CE 认证，同时取得中国国家特种车辆制造许可资质的正规生产企业。所有四驱全地形叉车都严格按照国家标准生产，手续齐全，资质齐全，质量有保障。不管是国内上牌上市作业，还是出口海外，清关认证，我们的产品都能完全符合要求，让客户用得放心，用得安心。出口欧洲和美国的车辆可选配满足欧5认证，或者说1P 认证的。期待早日完成合作。下一个。张份开起来就不专业了，哪有举着开的呀？